这一节我们要来特别聊到，连这个核武器现在也用上来，会提供给乌克兰。我们先来看到，这是来自于《纽约时报》的报道，说美国官员透露，拜登总统接下来可能会把苏联在解体之后，当时被拿走的这些核武，说要归还给乌克兰。这是来自于社群媒体 X 的账号，这个是 Alex Chen 所发的文，他说当时啊。苏联在1991年解体的时候，乌克兰总共被分配到了有达到了1500件的核武，这当中包括洲际导弹有176枚，还有核弹头1000多枚，跟战略轰炸机42架，然后呢等等，还有携带核弹头，另外还有数百件都是战术的核武器。美国官员就透露说，这个核武一旦真的归还给乌克兰，会产生的是立即而且巨大的威慑力。刚刚也提到了，美方还提供给乌克兰是已经提供的是反坦克的地雷，那依照的就是它的火山地雷系统，这个同时也是在冷战时期提供的，当时在冷战高峰1980年代所研发的，北约因为打这种不对称的系统，所以提供。当时苏联为主的华沙集团是以5-1的兵力优势，但是北约因为不能采第一级的打击，于是就打造了四大金刚。四大金刚包括了有 N1 战车、N2 步战车，还有这个 MLRS 的远程炮兵火箭跟火山布雷系统等等。好，我们看到这么多的武器，这一批全部都是苏联时期当时没收的。我们有没有看到这当中有什么样的特征？所谓的陆战的四大金刚为什么没有帮上乌军？难道这只是教科书上面的一段历史吗？纪文哥怎么看？我听说这个美国人很突发奇想，要把这个以前乌克兰的这个核武再还给他，我就咳咳一笑。这个核武早就不复存在。那我们知道解体的时候，刚才表列就乌克兰保有很多核武，可以说立刻晋升为世界第三大核武，就仅次于俄罗斯、美国、乌克兰。但我们都知道这批这个核武，那是由在位在俄罗斯的这个中央武器控制中心来负责它核按钮还有核的操作。那另外它的本身的维持费用非常高，包括战略轰炸机还有核子飞弹基地的各种洲际飞弹，那另外潜舰也是，对于当时乌克兰破败的经济，完全没有可能性去操作这些武器。因此1992年，当时包括俄罗斯、白俄罗斯、乌克兰还有哈萨克签订了一个里斯本议定书，那把这些前苏联的核武器统一交给俄罗斯，然后进行销毁和处理。因此我们可以看到，后来俄罗斯花了很多钱，很多的人力物力，把来自各加盟国的前苏联核武，包括飞弹把它拆除，轰炸机用怪手把它摧毁，有的轰炸机这个转交俄罗斯空军使用，那另外像这个核弹头等等进行复杂的处理。因此哦，这批核武早就不复存在，试想美国人怎么归还？这个脑洞大开，我们听不懂他说什么。至于说刚才讲的这个四大金刚，四大金刚属于冷战时期一个当时作战概念，机动作战的一个武器。那现今的俄乌战场完全不同啊，尤其是无人机，这种自杀无人机、侦察无人机在战场上广泛的布置，而且实际用于对付机甲部队，发现这个效果奇大无比，几百块钱的一个自杀无人机可以摧毁几百万美元的一辆坦克和装甲车。因此哦，就是造成说四大金刚里面至少有三大金刚效果失灵，包括 M1 战车、 M2 步兵战车，而海马斯也因为俄罗斯后来运用很多电子干扰或者干扰它 GPS， 造成它精准度失效。目前看来比较有效的可能就是快速布雷系统，因为德国、北欧也援助了乌军一些布雷系统，发现这布雷系统对于阻绝人家机甲部队或人员的快速突进有很大的效果。这就是为什么大家想，乌克兰和俄罗斯都是拥有庞大机动部队、装甲部队的力量，但打到最后俄乌战争形成了堑壕战，一战时期这种对峙性的战争，就是因为目前战争的元素也因为无人机还有大量电子战加入战局，和以往完全不同，造成目前战局处于一个拉锯、长期消耗的一个局面。好，
委员，我们持续来帮我们看这个。纪文哥刚刚帮我们提到说，这个美方把脑筋动到苏联解体时的武器，但是确实现在这个核武早就已经不存在。第二个是这种地雷战法，你怎么看目前美方它的战略到底是什么？所以这就代表说，现在在社群媒体上有很多消息，可能都是认知作战的假消息。就像刚才纪文哥讲的，就算要销毁，也不会有美国销毁啊，也不会存在美国这里啊。所以，但是这个消息仍然在网络上广泛的传播嘛，其实就是想要造成一个氛围了。我要讲的是说，你看到美国现在提供给乌克兰的这些武器，或者是即将要提供给他的武器，你就可以看得出来美国政客这些人阴险的这种谋略哦。就是第一，他根本不想，他也不认为乌克兰会打赢，他希望这场战争持续的打下去，可是他知道不会打赢，他也不想帮乌克兰打赢。因为呢，如果他真的想帮乌克兰打赢，他有的是更高端更先进的武器啊，何必要去提供像刚才纪文哥说，这几乎都已经被淘汰掉时代的一些旧的武器提供给乌克兰，这到底有什么用？你把你最先进的武器提供给他不就好了吗？为什么不提供呢？那在这种情况下，因为他知道乌克兰不会打赢，我提供了先进的武器，到时候搞不好落入了俄罗斯的手中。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他根本不想提供，所以把库存的一些武器能够给的就给一给，旧时代的这个冷战时期的武器能够送一送就送一送，让这场战争持续的延续下去。这显然是美国这些政客他目前的最主要的盘算。那么第二个部分就是什么呢？就这场战争延续下去，我刚才提到了，他对于这个泽伦斯基来说也是有好处的。因为泽伦斯基现在当然很担心，川普如果一上来之后，马上就要逼他上谈判桌了。那泽伦斯基手上是没有筹码的。如果照现在这个状况，川普上台要他上谈判桌，他就只能乖乖上谈判桌，因为他已经被打到就快弹尽粮绝了。你看，连川普的儿子讲话讲得多难听，再过这个几十天以后，你们连零用钱都没有了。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拜登能够给泽伦斯基更多的资源，就让泽伦斯基有一些底气，能够再撑久一点。那么撑久一点，我刚才提到了嘛。不要让川普这么容易的、轻易的结束这场战争，这对拜登来说，这是现在的首要之务嘛。因此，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我认为哦，就美国彻底的利用了这个俄乌战争，得到了绝大多数的好处了。就是他把这个俄乌战争哦，就像我们这个台湾人民吃那个虱目鱼一样哦，就鱼头吃到鱼尾哦，全部都用完了，用得干干净净的。那他同样的，他也把这个俄乌战争发挥得淋漓尽致。在他整个俄乌战争的过程当中，你就可以看得出来美国这种自私自利的心态了。好，所以拜登提供这些旧武器帮助这个泽伦斯基先暂时撑住了，但是呢，我看到美国是这样做，那现在欧洲国家它的援乌力道又有多大？而且现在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的这些欧洲国家之间出现了分歧，尤其是在我们看到德国跟英法之间，德国呢它是最不愿意提供武器的。而近期呢，总理肖兹他就持续的表态，他就说了不会给乌克兰任何长程飞弹，他认为这是对于战争的这种审慎的态度，确保说俄乌战争不会最后变成俄罗斯跟北约之间的战争，这是来自于肖兹的说法。那可是呢，我们看到英国跟法国就不一样了。世界报透露说，他们正在讨论一些相关的国防合作，可以确保未来欧洲国家的安全。其实我们看到法国的动作算是最为这个快速的，总统府提议的要部署不管是常规武器或私人承包商。那这当中负责监控法国武器出口合约的就是营运商。画面上我们看到这一家叫做国际国防委员会，现在了解呢有55%的股权都是来自于法国政府所有的。我们看到德国为什么跟英法态度差这么多，突然间现在在战争打得最激烈的时候要雨中收闪了，为什么呢？汉廷怎么看？政治做决策大概跟战争有关，最关键就是如果在非选举期间，那么军火商的利益是优先考量的。选举期间呢，就是我能不能够连任，我能不能当选，这才是最重要的。所以德国大概是在俄乌战事当中啊，除了乌克兰受伤最惨的国家之一啊。因为目前呢，整个德国的联盟都要解体了，对吧？然后肖兹呢，注定在明年2月可能的大选当中，他就要下台了。他最关心的就是自己的政党的席次，政党联盟的席次能不能够不要再继续往下掉。就包含像这个美国川普当选，那肖兹呢也希望跟川普通电话。结果呢，拖到11月10号，甚至通话时间非常的短。那彭博商业周刊直接讲，因为川普也知道大概肖兹不会再继续连任，所以都懒得跟他通电话。彭博商业周刊的评论。那么肖兹呢，日前也给乌克兰很多无人机啦。那么后来的民调有没有上涨？其实没有。也就是说，想要借由啊，我们声援乌克兰呢、啊，但其实在国内并不能够因此增加自己的民调或政治声望。那继续出钱干嘛？
加上现在德国内部关键是他自己的经济问题，而且呢，就政党的态势上面来说，德国目前右边的就是极右翼的政党叫另类选择党，主张啥呢？就是停止援助乌克兰。那同样的，他在左边呢也有一个新兴的这个政党，那他的主张也是停止援助乌克兰。两个政党的支持度加起来将近三成，这是社会当中不可小觑的民意。即便是支持执政党的，但是呢，在俄乌的战事上，多数的民众仍然选择应该优先照顾好自己国内的经济。大家不要觉得，哎，好像这个德国应该是经济比较好啊，其实并非如此哦。历来被视为欧洲火车头经济的德国呢 ，GDP 增长率已经连续两年都是负数了。即便呢是在今年，它的这个增长率呢也远逊于法国啦、意大利等等在疫情恢复之后的这个国家。德国上市公司最近22月的股价平均涨幅只有3%，但是其他七国集团平均是16%。德国的制造业产值连续7年下滑。甚至呢，肖兹上台之后啊，就是流出德国市场的净资本额总额超过2600亿欧元，啥意思？就是所有的企业都在外逃，当然跟他的能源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当时他跟普丁通话，普丁还重新问他，哎，那你有没有要重新跟我们俄罗斯来买天然气啊？对吧？否则他的能源价格贵得受不了，德国自己要 hold 不住了。所以如果他还想保留说，哎，假设他能够连任。或者呢，假设跟俄罗斯不要闹翻，未来继续跟俄罗斯买点石油跟天然气，缓解自己内部经济，这都是可以理解的。好，谢谢汉廷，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